不思量，自难忘。半个多世纪过去了，我是多么想念住在北京城南的那些景色和人物啊！而今或许已物是人非了。可是，随着岁月的荡涤，在我一个远方游子的心头，却日渐清晰起来。我所经历的大事也不算少了，可都被时间磨蚀了。然而这些童年的琐事，无论是酸的、甜的、苦的、辣的，却永久地刻印在我的心头。每个人的童年，不都是这样的愚哀而神圣吗？哎，老贾，给搭把手。好，哎，慢点。爸爸，骆驼为什么挂个铃铛？赶狼呗。不，骆驼走远道慢得慌，挂个铃铛又好听又热闹。啊，兴许你的想法更美。他爹，叫栓子放牛的时候小心着点，别净顾着玩。你放心，回吧啊。哎。小桂子，我的小桂子，英子，走回家。你不知道他是疯子，跟他打吧。宋妈，看有没有桂鱼，买2条回来。哎，妈，宋妈买菜，我也去。你不怕会员馆的疯子？他们有回见了我，都冲着我笑。要不是刚才你拉我，说不定跟他搭上话了。这孩子胆儿真大。
给咱来个好！怎么着，妞儿，唱段《粉河湾》吧？啊，对，来一段，唱啊！哎，快唱啊！唱完了才让你走。哼，凭什么？嘿，好厉害啊！宋妈，我找您说说话。别玩的时间忒长了啊！哎，妞，妞，你就住在那条胡同里。第几个门？1、2、3、4，第4个门。去玩吗？你们胡同里有疯子，妈不叫我去。怕什么？他也不吃人。不仅，一会儿我爹要我吊嗓子了。赶明儿见。落花生，半空多肥，半空多肥。小桂子，我的小桂子。不，我叫英子，林英子。啊，不是，她不是我的小桂子。小桂子，她是谁？你来，瞧我们小桂子多胖啊！那阵儿才8个月，抱着大金鱼儿满屋了转。就那么淘。行了行了，不害臊。不吃，衣服不穿的就往外跑，急着呀找他爸去。我说了多少回都不听，我说等我多做几件衣裳穿上再去呀。今年的衬褂倒是先做好了，背心儿就差缝扣子了，这件棉袄等上了领子马上就得。哟，瞧我怎么说来着？正合适。可急的是什么呀？这到底是怎么当的事儿啊？后来呢，那学生一丁点消息也没有。嗨，这是死是活，哪有谁知道？听说咱们这还生了个孩子，可不是吗？那学生被抓走的时候，秀珍他爹妈还不知道他姑娘已经有了，等到显了形儿啊，才赶回到海淀乡下去生的。那孩子呢？嗨，打一落地儿啊，就裹吧裹吧，赶天没亮就送到齐化门陈根底下。哎，反正不是让人给捡了去，就是叫野狗给吃了呗。哦，姑娘打这儿就疯了，可不，打这儿就疯了。可怜他爹妈这辈子啊，就这么一个闺女。哎，嘿，又听事儿你我知道你们说谁，说谁？小桂子他妈。小桂子他妈？哎呦，感情你也疯了，哪来的小桂子他妈呀？哼，反正我知道。大小哎，停下停下！爸爸还没到家门口呢。没几步路来，啊，我进去看看。您上那儿干嘛？您也去看秀珍？秀珍啊，不，我有事儿，你先回去吧。啊，大家谈，大家谈啊。林姐您好。你好，你也来了。
上次我们议论的那事儿，大伙儿都想听听您的高见啊。您说好啊。小鬼子，你怎么就不要妈妈了呢？啊！我的小鬼子，我不带你，你怎么认得到？真的。我喜欢你，我也喜欢你，你就跟我们小桂子一样。对了，你要是见了我的小桂子，赶紧叫他回家，我不打他，也不骂他。那么他爸爸呢？小桂子的爸爸，轻点。走了，有个数月了。这是小桂子他爸爸大衣吧？你怎么知道这是小桂子他爹的？他排行第3，叫他三叔好了。来，帮我抬出去，该晒晒，行吗？不沉。姑娘这阵子好点了吗？别提了，林先生，这阵子又闹了，哭一阵笑一阵的。得想想法子。哎，行，回头见。哎，回见您。我该走了。又到井窝子玩的不是？看我把你调到井里去！哼！打听打听，南城啊哪所小学好，也该进学堂了。听说场店那个师大附小就不错。早着呢，急什么呀？哎呀，不送学堂啊，他满街跑，我可管不住他。哼哼，不听话就打。这些日子风声不好，你还老到惠阳馆去管那些学生的事儿，怕什么呀？你这人真是，闲事管的也太多了。没听说这几天又在到处抓人，抓的都是些学生，都是些了不起的新青年呐。哎，听说惠阳馆那个疯子的男人，那天夜里，都后半夜了，来了好些人。我睡得死死的，突然带走了好几个学生，把你司康叔也带走了。干嘛要带走他？谁知道呢？只听我爹说，外头风声很紧，北大已经抓走了不少人，等着过堂呢。什么叫过堂？哎呀，火早上来了。哎，你，哎，英子，我跟你说的事儿都记住了没有？想想我跟你说过的。什么事儿？你跟我说过的可多了。顶顶重要的啊！哦，我想起来了，看到小桂子就领他回来，你不打他，也不骂他。可
可你怎么知道他就是小桂子呢？你不是说过他脖子后头有块芝麻盖大的亲戚吗？亲戚。对了对了对了，是阎王老爷一生气呀，用指头给戳到世上来的。行了，别不停的喂，看撑坏了小鸡儿的肚子。你们从前不住在北京啊？我爸爸说我们是从很远很远的一个叫台湾的岛上搬来的。我们从前也不住在这儿，我们住在齐化门那边。齐化门？我知道，你怎么会知道呢？我梦见过那个地方。有没有城墙？有一天，有个女的抱着个包袱，大清早的偷偷往城杆底下走。你是在讲故事吧？小英子，你在那发什么傻呀？啊！秀珍呢？在跨院里。小英子，你瞧，你怎么总爱听他那颠三倒四的废话？真怪，小孩都怕他，就你不。妈，谁来了？啊，小英子。秀珍姨是小英子呀。小英子，你怎么好些日子不来了？怪想的。来，我给你点指甲玩。这就是指甲草。这是薄荷叶，瞧，这些才是指甲草呢。来，这是要吃吗？还加冰糖？傻丫头，就知道吃。这是白矾，哪来的冰糖啊？你就看吧啊。等干了，你的手指甲就发红了。瞧，跟我的一样。思康他就喜欢我染红指甲。思康是谁？就是你三叔啊。他这会儿睡着了。那年，就是这时候他来的。一卷铺盖，一口皮箱。他穿一件灰大褂，大尖上别着一支笔。我正在屋里擦窗户玻璃，擦着擦着，就听我爹说，正院的屋子都住满了，您就在这跨院里将就住吧。说着就进来人了。我爹问他在哪家学堂，他说在北大。我爹说这道不近呐，沙滩去了，可是个好学堂啊。他笑了，那一笑真甜。我就站在窗户那儿看着，他过来了，正瞧走到窗户跟前儿，他忽然那么一抬头，
你明白吗？缘分。我等你好半天了，我是来跟你说一声，我明天来找你啊。跑哪儿去了？连饭都不想吃。哎，洗手，洗手。哟，谁给染的？小妖精，小孩子这染的什么指甲啊？问你呢，谁染的？是康森婶。跑到外边去认什么叔啊婶儿的，再过1个月啊就要考小学了，也不知道在家好好认认字，老上外边野。你爸打你吗？打的，不过打起来不疼，就像给我掸土。看，我爸打的。你爸干嘛打你？办了，是什么抽的？胆子。我爸还有我妈，他们怎么？不说了，下回再跟你说吧。我知道，你爸叫你唱戏。不对，你哪知道我要跟你说什么呀？到底说什么呀？说吧，那你不许告诉别人，不告诉，你别告诉你妈，我不会，咱们小声说。我不是我妈生的，我爸也不是亲的。我问你件事儿，什么事儿？我是不是您生的？什么？怎么想起问这话？你就说是不是嘛？傻丫头，你怎么会不是你妈生的呢？就是，要不是亲生的，我能这么疼你？那你怎么生的我？哟，这从这儿掉出来的呗。都预备齐了。哎，你见了我们小桂子，就叫她赶紧回来啊。嗯。思康这一去有个数月了，有6年多了，还有1个月就回来了，还有1个月，小桂子来了。嗯。英子，看什么呢？小桂子在哪儿？你刚才说的。在这儿，还没生呢。英子，人家都说我得了疯病，你说我是不是疯子？人家疯子都满地捡东西吃，还乱打人。
我怎么会是疯子呢？你说我疯不疯？我从家里跑出来了。我死也不回去了。我是来跟你说一声，我要找我的亲爹妈去。下这么大雨，你上哪儿找？反正到秦淮门慢慢找。秦淮门在哪儿？我就知道，他们是打齐淮门把我捡来的。打一落地儿就裹吧裹吧，赶天没亮就送到齐淮门陈根底下。我都知道他们是在齐淮门把我捡来的，小柜子。小柜子，你怎么了？好烫啊！妞，不，小柜子，你让我看看你脖子后头。你妈说你脖子后头有块青迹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病了？不，你让我找找。是你，你就是小柜子。什么小柜子不小柜子？你是在说胡话吧？不，我没糊涂，我不胡说。我知道你亲妈在哪儿，她就在不远。走，我带你去找。上哪儿去找啊？你别瞎说，我怕你。我不是瞎说，你妈给你做了好些衣服，她天天都在盼你。走。您甭催我，我这就去睡。哟，英子，瞧这一身水。小柜子，小柜子，是我的。是我苦命的小柜子，是我的，是我的小柜子。火车，快，瞧这一身水，换衣服。咱们连夜赶，我知道8点50有趟车上天津，咱们俩赶天津的大轮船，咱们俩一块找你爹去。快走，快！
你还没叫我呢，叫我一声妈。叫呀，叫妈呀。妈。快走，快，快！妞，妞，小珍，妞，妞，小珍。外头还下雨吗？哪来的雨啊？是个大晴天啊！认得我吗，英子？宋妈，你昏迷了有好几天了，等你好了，我们就回到新家去。新的家？是啊，新的家。我们新搬的家在新莲子胡同。记着，老师考你的时候问你家在哪儿啊，你就说新莲子胡同。那好了好了，什么也别想了，睡吧，再睡一会儿啊。英子，想什么呢？啊，我们英子在想将来的事呢。什么是将来的事？将来的事啊，比如新的家呀、新的朋友啊、新的学校啊。那过去的事呢？过去的事都过去了，慢慢就会忘记的。钱呢？哦，想着点儿，丫头在那儿常去看看。哎，下回来把栓子带来，我有4、5年不见她了，怪想得慌。哎，我走了。哟，大小姐下学啦？快点，看那个吧，看那个，快停住！他又把你的钱都拿走了。爸妈。哎，放学啦？今天在学校里好吗？今天上课我一句话也没说。好，吃红枣百合汤吗？吃，去吧。爸，我们今天教的新课文有意思极了，我给你念念好吗？好啊。我们看海去，我们看海去，
蓝色的大海上，扬着白色的帆，金色的太阳从海上升起来，照到海面，照到船头。我们看海去，我们看海去。爸，你说好吗？好。妈，你说呢？我也说好。我喜欢这篇课文，比上学期的人手足刀持狗牛羊有意思多了。可是你还没有见过海呢。谁说的？我们从老远老远的岛上来，不是要坐船过大海吗？那时候你才多大？你怎么会记得呢？反正我知道。我喜欢这篇课文，我念这课文，就好像躺在船上，那海啊，就像是像什么呀？反正我知道。小岛官不错，将来长大了可以当个小说家。什么是小说家？就是会写出故事来的人呐。那好，我将来就写海的故事。快点，快点！哎，天哪！不动，能不动啊？快点！我妈说，不准在我们门口踢球，要踢上别处踢去。这里头没人，咱们来这儿踢。听说那房子闹鬼，白天骂什么？踢！嘿！好，掉进去了，找不着了。你进去，胆小鬼，羞不羞？你敢吗？有什么不敢？哎呦！太太，听说胡同口张家闹贼了。哦，白天还是晚上啊？不知道，说是偷了个铜茶盘，还有小自鸣钟什么的。咱们呢也得加点小心。大门上的锁坏了有个把月了。生活程度这么高，世风日下，加把锁又有什么用啊？爸爸，贼干嘛要偷人家的东西？他要吃饭，可是又没钱。他为什么没有钱？这个你还小，跟你说了你也不懂。爸爸，贼是什么样子的？一个鼻子，俩眼睛，和咱们一样呗。哎，好了，你别跟我缠了，快做功课吧。哎呦，瞧滚的这身这脸脏土，你就跟那俩野小子踢球，踢成这模样。我没踢球。骗谁？瞧你这头发，早起梳得光溜溜的，这会儿像个小鸡窝。你够多淘哦！带把锁回来。这阵子啊，贼闹得厉害，连新华街大街上还闹贼呢。新华街离咱们这儿还远着呢，怕什么呀？是不是啊，英子？瞧呢。你上这儿干嘛来了？
找球。找球。是这个吗？拿着。哎，等等，小姑娘，几岁了？念书了没有7岁，在场店小学念1年级。场店小学，嘿，我弟弟也在那儿念书。他几年级？今年高小就毕业了。你一个人在这儿干嘛？你说呢？我不知道。你是来拉屎的吧？对对对。不讲卫生。我们这号人讲不了卫生。哎，把这拿去。我不要。拿去。我爸爸说，别人给的东西不能随便要。这孩子，你们家知道你上这儿来吗？那好，可千万别跟人说看见我了啊！回去吧，快黑了。那你呢？我马上就走，你先走。先生、太太，这回可大发了，还是这点张家，昨儿夜里啊又闹贼了，偷了有30多件儿。8成是天好晒衣裳，让贼给瞄上了。今儿个大门一敞开，咱才看见了。呵，真是天棚16金鱼缸，院子啊可货亮了。现在怎么样了？巡警正那儿查呢，围着好些人热闹着呢。哟，这是你的脸，多干净啊！人家丢了东西，你还说热闹？30多件衣裳，还有大红牌又没了。还有一架镀金座钟，那是祖传的。还有银簪子啊，对对，还有银簪子。哎，快走！快来呀，快来！什么事？那劳您驾了。我们看海去，我们看海去，蓝色的大海上，扬着白色的帆，金色的太阳从海上升起来。哦，是你呀。放学了？怎么不回家呀？我猜你在这儿。哦。上次忘了，你叫什么名啊？英子，林英子。英子，名儿好听，可是，功课好吗？在学堂考第几呀？第12名。嘿，才12啊，应该考第1。说是贪玩，是不是？我小的时候啊，就是贪玩，书没念好。我弟弟是个好学生，年年考第1，有志气。人说了，长大了还要漂洋过海去念书呢。可就凭我这没出息的哥哥，什么能耐都没有，哪儿供得起呀？笨窝头，我们家还常常吃了上顿没下顿。哎，你们家吃窝头吗？你们家不吃窝头，那掺野菜的窝头，连见都没见过吧？我走到这一步，也是没法子。你明白吗？我妈不知道我干这一路，我弟弟也不知道，拿我当个好哥哥。
可不是嘛！我供我弟弟念书，一心想让他成个像样的人。我不是好人吗？英子，你说说，我是好人还是坏人？不是好人，不是坏人。我不懂，人太多了，我分不清。你分得清海跟天吗？你见过海吗？我们有一棵树，叫我们看海去，可我没见过海，我分不清海跟天，我也分不清好人跟坏人。对，海跟天，好人跟坏人。小妹妹，将来总有一天你会分得清的。小马天涯，小马天涯，你的母亲哪里去了？我的母亲她是去了，还不回头，恶多真难受。你是我的小朋友，我是你的好朋友。妈，爸爸的客人还没走吗？没有，快睡吧。妈，好好的人干嘛要枪毙？怎么问起这个？今天我看见出红差的了，都是学生。真是犯了罪呗。犯什么罪？问，老是问个没完，你还睡不睡？今儿个又在枪毙学生了，你还老招他们，怪吓人的。怕什么呀？哎呀，别说左邻右舍的眼杂，就是自己家的孩子、佣人，听见看见也不好。你们女人家懂什么呀？如果你这心已定的话，还是早一点走好。对，毕竟说的对。这个你带去用吧，不必客气，不必客气。师姐，别客气了，谢谢，祝你一路平安。来，请用一点儿。对，好。还有什么补给可没有？哪儿就拜托你了。好，你放心吧。就别林先生，别麻烦。我家有许多小丑陋，我家有许多小情窦。小姑娘，你手里拿的是什么玩意儿啊？给我看看行吗？哪儿来的呀？是你们家的吗？不是，赖捡来的。哦。我不要了，给你吧。那谢谢你了，小姑娘。不谢。晚风拂柳笛声残。
3月寒食，来了一个小寡妇啊。英子，这包袱你没动过吧？我想也不是你呀，可要是你，倒好了。不是我，我没怨你。这地方我不能久待了，你明白吗？往后，别再到这儿来找我了，咱们以后哪儿都能见面，是不是？你今天好像特别不高兴。可昨天哦，昨天，小妹妹，我忘不了你，又聪明又厚道。回去吧，这2天别再来了，嗯。贼说是逮住贼了。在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错了，嘿，还捆着呢。听说是那个便衣探到了。便衣？哎，就是那个戴草帽的。哦，怪不得他在这儿猫了好多天了。嗯。再见。嘿，又来了。柱子，你上京来的时候，看见我们小栓子了吧？啊，没看见。我是打刘村我舅那儿来的。你打你舅那儿来啊？那俺们丫头给刘村金子他妈带着，你可听说孩子结实不？没听说。准没错，放心吧。二婶儿，要不您回去看看也好。
都3、4年没回去了。要是没别的事儿，我该走了。等等，得，你走吧。婶儿，甭送了，走吧。给你爹妈带个好啊。哎。小小烟儿个臭苗烟儿哦。你家小栓子多大了？比你大4岁，12了。那他该小学毕业了。乡下人有你这好命啊！他成年家给人看牛呢。那么你家丫头子呢？丫头子呀，花钱给人家带着呢。将来还归不归你？我的姑娘不归我，那你归不归你妈？那你为什么不自己带？为什么当我妈子？为什么你挣的钱要给别人去？为什么？为的是，说了你也不懂，俺们乡下人命苦啊。小栓子他爸爸又没出息。今年个可得回家看看，打一开春这心里就老不顺心。爸爸，先生回来了，您还没吃吧？吃过了。爸爸抱。哎，回来了啊。小弟，快别让爸爸抱，爸爸身体不好啊。没什么。去过医院了吗？去过了。医生怎么说呀？医生让我住一个时期医院。爸爸，您病了，我怎么不知道？没什么，自个儿玩吧，啊。干嘛呢，英子？不干嘛。替我写封信行不？给谁？是写顺义县牛栏山冯村妥教冯大明五夫平安家信吗？对。行。别介，来厨房去。信上说什么？你就写家里大小可平安。小栓子到野地里放牛要小心，别净顾着下水去玩。丫头子那儿别忘了到时候送钱去，给人家多倒倒法。拿回去的钱前后快200块了，后坡那2分地，能赎就赎回来，省得老种人家的地。还有，少喝点酒。我这儿倒是平安，就是惦记着孩子。赶下个月来的时候，把栓子带来，我瞅瞅也安心。还有。您听听这声儿，在江西词的，哪儿找着绿盆去？您就在添点吧，啊！妈，我要换小板凳儿，我要换小板凳儿。来，添吧您的，您就再添点吧，啊！不换了，走，换咱们走，得，换了。哎，谁让我今儿没开张呢？不，我要那个啊！姐姐，我要小板凳儿了，给你一个，给我们，给我们个小板凳，走，咱们进去玩去。我们这新板凳，小栓子来啦，你的新板凳给不给他坐呀？我也给。小栓子来啦，可别笑话他呀，英子。他是乡下人，可土着呢。我不会。他呀，比你大4岁，长得可高了。该有这么高。鸡蛋壳，里头坐个哥哥，哥哥出来买菜，里头坐个奶奶，奶奶出来烧香，里头坐个姑娘，姑娘出来点灯，烧着点。好烫啊，也是出疹子了吧？像，还没发出来呢。喂，别招风，
熬点芦根汤喝，睡一宿，明儿个发出来就好了。会不会把药渣倒当街去？嗯。可别把药罐子砸喽。才不会呢。来，乖啊，喝了，不苦呀啊，来，喝药，来，哎，喝药吗？啊，哟，这还不苦，来，还是听话啊，不听话，不喝我让宋妈回去了啊，回去吧，宋妈，把小板凳、新衣裳都送给小栓子、小丫头子去，走喽，回家喽，宋妈，回家喽，回家找俺们小栓子、小丫头子去喽，走喽，回家喽，宋妈不走，那好，宋妈不走了，快喝吧。哎，好，乖，再喝一点啊！不走，我不会走。哎，我还是要俺弟弟，不要小栓子，不要丫头子，就要俺弟弟。妈，不走，我不回家，不要小栓子。你还是听医生的话去住院吧。整夜的渴得我胸口都疼了。喝完了这瓶药再说吧。妈，昨晚上我看到宋妈掉眼泪了。为什么？哄弟弟呗。我看她一面掉眼泪，一面说不要小栓子了。他这是惦记自己的孩子了。他跟我提过想回趟家的。宋妈回去了，早晨谁帮我梳头？弟弟拉了屎，谁给他擦屁股？哎呀！槐树槐，槐树槐，槐树底下搭戏台，人家的姑娘都来了，就差我的姑娘还没来。说着说着就来了。骑着驴儿打着盹，光着屁股挽着爪儿。咦，好热。孩子呢？上他大妈家去了。大小姐，给。底下搭戏台，人家姑娘。妈，宋妈哭呢。宋妈她小栓子已经死了。丫头子说是让人带着，其实也早让她男人给了人了，到现在才说出来。怪不得宋妈这阵子总说心里不安。那次她侄子来呀，是话里有话的。英子，去把宋妈叫来。嗯。宋妈，我爸叫你。恨死你！丫头子给了人了，栓子死了，俩孩子都没了，我还回去干嘛？不回去，死也不回去。你家丫头子到底给了谁了？能找回来吗？好狠心啊！那年抱回去，感情还没出哈子门，他就把孩子给了人了。他说没要人家钱，我就不信。给了谁了？有名有姓就有地方找啊。
说是给了个赶马车的，赶马车的，北京城满世界转，我上哪儿找去？大夫，10号病房在哪儿？英子，爸爸，你怎么一个人来了？妈妈不肯带我来，说这病小孩要传染。妈妈说的对，下回不要再来了啊！可我想爸爸呀。我也想你呀。什么？报告单？考得怎么样？你自己看嘛。嚯，真不简单呢，考得不错啊！这学期迟到过吗？上面不是写着吗？一次也没有。自从1年级那次下雨，我想逃学，不起床，挨了你打以后，我再也没迟到过。那次打你，你还记得？打得好疼啊，想忘也忘不了。你恨爸爸吗？不恨。不恨就好。你已经长大了，是不是？